我和天意从小一起长大，我虽大他半岁，但他从来都很照顾我。我从小的愿望就是嫁给封天意，他是羽皇，我便是命定的皇后。赐婚羽皇封天意与郡主雪飞霜择日大婚。雪大人如今权倾朝野，又是皇叔的心腹，我要是能娶到他的妹妹，我们就是亲上加亲了。我绝对不相信封天意会爱上别人和别人成婚。你别怪当哥哥的没有提醒你。易福林，我要让你跟我一样，肝肠寸断，身心破碎，千疮百孔。南雨都的飞霜郡主怎么能轻易认输呢？可是一朝差错，满盘皆输，再也回不去。除了会飞，雪飞霜还有更多神技。想看羽族独一无二的雪飞霜吗？快来腾讯视频看九州天空城吧。大家好，我是 SNH48 的鞠婧祎，7月20日我在天空城等你。